如何分辨咳嗽类型？郭希恒，主任医师，呼吸科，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。咳嗽的类型呢，其实根据咳嗽的原因不同，它表现为不同的类型。那通常情况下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几个分类。一个呢，就是根据咳嗽的原因来分类，比如说病人发生咳嗽是由于理化因素造成的咳嗽，还是由于感染因素造成的咳嗽，还是一些其他因素造成的咳嗽，或者是由于一些非肺部的原因造成的咳嗽。第二方面呢，咳嗽呢，我们根据疾病的类型不同，可以分成不同的类型的咳嗽。比如说，有的人是由于过敏因素造成的咳嗽，有些由于感染因素造成的咳嗽，有的是由于气管内的异物造成的咳嗽，还有一些咳嗽是由于系统性疾病，包括你像肺间质纤维化呀，也会表现为咳嗽，这也是一种情况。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呢，我们把咳嗽呢还可以再继续分咳嗽，根据它的病程的时间的长短来区分。有的病人的咳嗽是短时间的咳嗽，有的呢是一个慢性的长期的咳嗽，就是跟它病程来分。还有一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根据是否有痰来分。如果是咳嗽伴有痰，这是一种咳嗽；还有是咳嗽呢没有痰，就叫干咳。所以我们大体来说，根据这些临床表现，我们可以把咳嗽分成不同的类型。专家提示：咳嗽有很多种分类方法，根据病因可分为理化因素、感染因素、非肺源性、药物副作用咳嗽；根据病程长短可分为慢性或急性；根据有无痰液可分为干咳或湿咳。